日前，朱先杰发文承认与王兰恋情，表示王兰否认是出于对我的保护，我们是彼此单身的状态下在一起的，我说过的话我都认，带来的后果我也做好了承担的准备，感谢我每一位粉丝的关心与陪伴，接下来我会努力工作，认真生活。据悉，朱先杰被拍到与一女生现身街头约会，两人互动亲密还一同回家，期间女方将头靠在朱先杰的肩膀上，疑似恋情曝光，该女生被网友扒出是王小兰，随后被王小兰否认，如今朱星杰坦然承认与王小兰的恋情，这波操作可谓是神操作，虽然与当初朱星杰所说的偶像是不能谈恋爱的被打脸，也给女方否认恋情来了一个反转，如今又大方承认，也确实收获了一波粉丝力挺，粉丝纷纷留言祝你幸福，依旧是你的歌女朋友，敢做敢当你是男人，好，那我们走下去。